2025又一部王炸剧震撼来袭，传奇女神全智贤携手超强阵容，一开局就是暗杀总统候选人的惊天阴谋。驻美大使徐文柱为了丈夫竞选总统，突然请辞回国，结果眼睁睁看着丈夫被枪杀。徐文柱在担任驻美大使期间，坚定地提升了韩国的国际地位，并参与各种外交议题，不但能力非凡，也具有一定的影响力。可为了丈夫张俊义，她不得不放弃自己的政治前途。张俊义是新共和党的总统候选人，正准备参加下一届总统大选。现任总统蔡庆兴很欣赏徐文柱，可当他知道徐文柱是对手党派张俊义的妻子时，就明白这个女人终究不能为自己所用。不过，蔡庆兴对徐文柱仍旧以礼相待。徐文柱告诉蔡庆兴，丈夫今天要去和平与宽恕教会参加一场统一弥撒，而在弥撒后将会宣布一件事。蔡庆兴猜测可能是关于南北统一的政策。대통령님장현이오늘밤늦게라도만나뵙고싶어요告别蔡庆兴，徐文柱又去见了助手美智。美智下定决心追随徐文柱，连国内存款账户都没有。结果没想到徐文柱竟然辞职了，他无法理解也无法接受。徐文柱能理解美智，可婚姻就是如此，接受对方的弱点也会是自己的弱点。无论丈夫能否当选，她都想陪在他身边。去参加弥撒前，张俊义将一条十字架项链戴在了徐文柱的脖子上。徐文柱从上个月接到丈夫电话，就知道对方有事。나기다리고있어언제말해줄거야作为总统候选人，身边有很多保镖，可张俊义认为这是和平弥撒，有很多重要人士出席，现场气氛不应该紧张兮兮。他希望保镖们能够尽量站在教堂外。保镖张口反驳，张俊义已无心这个话题，转头对徐文柱说。可张俊义平时是不吃桃子的，保镖不知道他这样做有何深意。车子很快来到了教堂门口，这里聚集了大批民众，他们原本支持张俊义，是因为张俊义反对统一，可如今张俊义在他们眼里就是叛徒。民众们高声抗议，希望张俊义下台。进入教堂后，徐文柱环视一圈，2楼一个男人吸引了他的目光。再说张俊义，他坚持叫保镖去外面等，然后开始了祈祷。楼上的男人注意到座位上有个士兵很可疑。此时张俊义正要上台讲话，士兵走上前质问他为何要当叛徒，说着拔出枪，于是就发生了视频开头的一幕。张俊义应声倒地，徐文柱立即冲到丈夫面前，门外的保镖冲了进来，士兵朝着外面开了一枪，再次对准张俊义。徐文柱挡在张俊义身前。他刚才在教堂外就已经注意到这个士兵。徐文柱表示自己会劝说丈夫放弃统一想法，可士兵不为所动，还想扣动扳机。千钧一发之际，躺在地上的张俊义一把扯掉徐文柱的项链，嘴里说着我们的桃子。另一边，士兵就没想过活着离开，被男人制服后，他将事先准备好的药塞入口中，士兵很快吐血身亡。临死前说了一句话：张俊义被送往医院后不治身亡。徐文柱抱着桃子泪如雨下，可还没等他从丧夫的悲痛中抽离，张俊义的家人就开始向他发难。儿子死时，老人忍不住怨恨儿媳妇，如今大孙子死了，他认为儿媳妇现在能理解他的感受了。徐文柱的婆婆林玉善也不甘心，曾经婆婆因为怨恨她，把所有的财产都给了长子张俊义。如今张俊义去世，徐文柱甚至连个孩子都没生，就要分走一部分财产。张俊常听着奶奶和母亲的抱怨，认为自己的机会来了。张俊义突遭枪击去世，全国大选陷入混乱，新共和党失去候选人后，正紧急讨论对策。张俊长表示，哥哥去世后，舆论几乎一面倒，这个时候他参加总统候选，将有机会获得压倒性的胜利。林玉善没想到，小儿子竟然想踩着哥哥的鲜血往上爬。林玉善说，美国选举有项不成文的规则，那就是寡妇从没选输过，所以想赢得大选，应该由徐文柱接替张俊义。张俊长刚要说话，律师推门走了进来，他宣布张俊义在2周前雇佣律师安排了资产40亿韩元的现金，280亿韩元的国内不动产，55亿韩元的有形资产，以及海外所有财产，全部归徐文柱所有。张俊长听后认为这是律师伪造的，可每一笔转移都已经确定过，合法有效。张家3代人打拼下来的财富，就这样落在一个毫无背景的女人手里。林玉善质问徐文柱是怎么回事，可徐文柱也很猛，他只听张俊义说在大选前安排好资产，并叫他把印章和证件给律师，其他一概不知。林玉善认为没人会无缘无故把财富送给别人。徐文柱说，他从来没有感觉低人一等，张俊义把财产留给他，应该就是看不下去家人这样对他。林玉善表示不会善罢甘休。徐文柱叫婆婆尽管放马过来，他表示会把财产全部捐出去，然后离开韩国。说完转身离开，小叔子张俊长立即追了上来，他希望嫂子交出遗产。
기부를 하고 싶으시면 제 선거 캠프 하시면 저랑 형수님이랑 힘을 합치면 徐文柱看着放在肩膀上的手，感觉无比恶心。他告诉张俊长，还是通过法律解决吧。画面一转，出现在教堂里的那个男人正在修复项链，他叫白珊瑚，曾是美国私人军事承包商瓦尔基里的顶尖佣兵。打电话来的人是伊森，伊森说客户指明要找白珊瑚，希望他保护徐文柱，但这件事不能叫徐文柱知道。而且客户还要求必须将徐文柱的行踪一一汇报。说起来，白珊瑚最近一直在暗中观察徐文柱，这个女人经历了严重的创伤，却把情绪掩藏得很好，每天继续生活，并没有意识到危险。不过白珊瑚拒绝接下任务，她早就已经退出组织了，并不想卷入政治纷争。再说徐文柱，他再次来到教堂，警方说刺杀张俊义的士兵名叫金永俊，今年27岁，隶属特战司令部，精神不太正常，姐姐已婚搬走，父亲失聪无法沟通。至于白珊瑚，教会的人说他是脱北者，可警方发现他是无国籍人士，想找其前去做笔录，一直找不到人。徐文柱来教堂就是想见白珊瑚，他向教父梁英普表达了不满。他和张俊义都是天主教徒，教堂本该是神的寓所，可丈夫却在这里被害，神真的存在吗？返回的路上，徐文柱遇见了白珊瑚。徐文柱接过那条十字架项链，刚想说话，白珊瑚就发现他被跟踪了。暗处一辆车正盯着徐文柱，两个人决定换个地方，后面的人很快跟了上来。白珊瑚叫徐文柱先走，他转过身，3下5除2就撂倒了追上来的人。来到安全处，徐文柱问白珊瑚，张俊义被害那天有没有听到金永俊说的话？白珊瑚点点头。徐文柱表示他并不相信金永俊是个疯子。白珊瑚同意徐文柱的说法，但他也不认为金永俊在说谎，这背后应该隐藏着巨大的阴谋。白珊瑚告诉徐文柱，那天金永俊放进桌子的圣经中夹着一张名片，上面有个电话号码，他顺着号码打过去是空号，号码的主人应该很有能力，所以才能让电话号码消失。另外，白珊瑚还查看了那天教堂附近的监控，发现金永俊在刺杀张俊义前见了一个人。这个人正是徐文柱的小叔子张俊长。次日，徐文柱找到保镖队长苍喜，询问张俊义从何时开始要求增加保镖数量的。苍喜说，从2个月前开始，张俊义忽然多了很多私人来电，还经常与身份不明人士机密会面。而就在徐文柱回国的前一天，张俊义要求增加保镖数量。不仅如此，张俊义对行驶路线也格外谨慎。苍喜追问原因，徐文柱听后想起来一件事，张俊义曾说过，张俊长小时候曾被松鼠咬伤，因此得了个松鼠的绰号。就在这时，美智打来电话，他发现金永俊的父亲正在搬家，全家都很紧张，看起来是被强迫的。而那些帮忙搬家的并不像家人，很显然是怕被查到线索，所以金永俊的家人才会紧急搬家。美智要跟上去，徐文柱认为那样很危险。与此同时，白珊瑚收到信息，上周日，北边地下墓穴成员去到他祖母家，在院子里留下了大米、面包和一封信。神父梁英普告诉白珊瑚，他现在应该立即去中国，而教会很快就会陷入混乱。张俊义曾要求梁英普一件事，梁英普很纠结，不知道该如何是好。白珊瑚追问是什么事，梁英普没有说，只是暗示那件事与战争有关。如果白珊瑚不尽快将祖母带离，有可能悔恨终生。说着，梁英普将佩戴多年的圣安东尼像摘下，戴在了白珊瑚的脖子上，希望能保佑他一路平安。画面一转，美智正盯着金永俊的家人，结果被抓了。徐文柱很快接到了张俊长打来的电话。见面后，徐文柱问张俊长是否与张俊义的死有关。张俊长告诉徐文柱，张俊义是个间谍，他的死很有可能与美国有关，而白珊瑚也脱不了干系。张俊长表示自己一直在极力掩盖这件事，所以才想竞选总统。可徐文柱根本不相信張俊長，因为他了解自己的丈夫绝对不会是间谍。张俊长威胁徐文柱和美智必须在24小时内离开韩国。徐文柱要求和美智通话，他叫美智放心，自己一定会尽快处理好所有事。张俊长以为自己胜券在握，却不知道徐文柱另有打算。他先去了教堂，发现梁英普已经被杀，有个人在教堂里乱翻，被白珊瑚打跑了。因为警方到来，白珊瑚打算顺着密道离开。徐文柱表示有事要问，紧追了上去。徐文柱很好奇这是哪里，白珊瑚表示这是条地下隧道。梁英普神父所在的教会与南北都有联系，被称为地下墓穴。这件事只有极少数人知道。徐文柱问：“白珊瑚没想到徐文柱竟然怀疑自己，
他拿出梁银普的圣经，里面也夹着一张名片。他告诉徐文柱，梁银普原本要在明天的弥撒上传递张俊义留下的信息，可没想到却在前一天被毒死了。说话间，两个人来到地下酒窖，白珊瑚找到了梁银普说要送他的那瓶酒，打开后将酒倒出，在里面发现了一个钢管。徐文柱和白珊瑚看到纸条上的字，大吃一惊。这是美国助理国务卿安德森·弥勒写给张俊义的信，内容是国防情报局通过卫星监测到北韩制造了一艘万吨级核潜艇，长度达140米，配备16个最先进的发射管，可搭载128枚核弹头。安德森·弥勒说，这艘潜艇将在2个月后，北韩领导人金汉上生日当天公布。美国军方发现后，规划发动同步精准攻击，以铲除北韩所有军事和设施。如果冲突升级，整个东亚地区将成为战场。可问题是，北韩没有资金和技术这样做。安德森·弥勒认为应该确认一下消息真假，可美国方面认为没必要。由于手机、电脑以及所有电子产品都被监视监听了，所以安德森·弥勒用写信这样的方式传递信息给张俊义。徐文柱知道安德森·弥勒，她与自己的丈夫都在乔治城大学读博士。 그날 편지에 대해서 발표하려고 했나 보네요. 전쟁을 막으려고요. 得知白珊瑚有亲人在北韩，徐文柱叫他马上出发，自己来处理这封信。临分别时，白珊瑚将神父送给自己的项链戴在了徐文柱脖子上。转过头，徐文柱去见了总统蔡庆兴，可蔡庆兴看完信后，直接将信烧掉。原来，蔡庆兴在张俊义死后不久就知道了这件事。他认为想阻止战争最好的办法是跳进其中一位疯子的车，然后设法转弯。蔡庆兴告诉徐文柱不要管这件事，而且他也没有能力管。 美国总统豪瑟已经开始采取不友善的多边外交。面对这样充满敌意的政权，徐文柱毫无办法。蔡庆兴告诉徐文柱，辞职看似是他的决定，可事实上他是被开除的。还有，战争中的死亡不是谋杀，张俊义的死必须以政治和外交手段处理。 장준익 죽음이 만든 틈새를 비집고 미국 자율화 탈 거야. 그러니까 넌 나가 있어. 曾经，徐文柱以为蔡庆兴是最可靠、最值得信赖的人，可如今他才看清对方的嘴脸。蔡庆兴威胁徐文柱尽快出国，否则将会采取措施。镜头给到白珊瑚，他从中国大连来到鸭绿江边，可偷渡者告诉他，这几天北韩暴风军团都驻扎在这里，河被封了，江肯定是无法渡过了。白珊瑚当即做了一个重要决定，返回韩国。另一边，徐文柱找到婆婆林玉善，她知道丈夫张俊义之所以能成为总统候选人，全是因为婆婆推波助澜。她向林玉善提出想成为总统候选人，只要对方助她成功，她愿意将张俊义留给自己的财产全部交出。作为韩国最大海运会的会长，林玉善手段非比寻常，虽将张俊义推向高位，却在仅差一步之遥时失败。她心有不甘。相对比儿子张俊长，林玉善更看好徐文柱，两个人很快达成一致意见。徐文柱请林玉善打电话给张俊长，叫他马上把美智送回家，还要在24小时内宣布退选并出国。林玉善很痛快地同意了。决定竞选总统后，徐文柱去见了任老师。任老师是张俊义的良师益友，一直支持南北统一，在政治上有自己独特的见解。他也曾看过那封信，不过他拒绝加入新共和党。而张俊义之所以认识梁银普，也是任老师牵的线。徐文柱希望任老师能够帮助自己。任老师认为北韩正在土崩瓦解，他们有核武，而美国必须出手干预，这场战争是无可避免的。任老师被徐文柱感动，答应帮他。与此同时，媒体已经开始造势，徐文柱临危不惧，直视着枪口保护丈夫的行为，被称赞勇气可嘉。 그런 말들이 돌아요. 선거에 부인이 나왔어야 했다. 镜头一转，林玉善去见了新共和党的主席黄万基。她告诉黄万基，丈夫生前留给她一个档案柜，其中一个抽屉上写着黄万基的名字。说着，林玉善拿出了一张照片。黄万基看后大惊失色。 어쩜 그렇게 붕어빵이에요? 아니라고 하기도 남사스럽겠어. 照片上的女孩是黄万基的私生女，如果消息传出去，黄万基的政治生涯就会戛然而止。林玉善已经通过情报院的院长刘云鹤了解到，张俊义被怀疑是间谍，他知道儿子肯定是被人做了局，而这件事单靠外部力量不可能成功，其中也有黄万基的手笔。黄万基问林玉善想怎样。 오늘 독일 가는 비행기 탈 거예요. 출마는 우리 며느리가 할 거고. 同一时间，徐文柱拿出了张俊长2015年在加州酒驾撞人的视频。当时张俊长找了一个当地的按摩女替他顶罪。张俊长看完视频，还死鸭子嘴硬。徐文柱又展示了一段视频。 오랜만에 동서랑 통화가 됐어요. 기꺼이 증언하겠대요. 张俊长的妻子为了孩子一直忍受着丈夫的家暴，但她无法容忍这样的人竞选总统。张俊长看完视频就知道是母亲林玉善出手了，他决定听从安排去国外，但发誓一定回来报仇。就这样，张俊长出国了，黄万基则对外宣布徐文柱将加入新共和党，一切进展顺利。林玉善让徐文柱用助理的身份证再办一张手机卡，
他告诉徐文柱，已经有很多富豪想赞助他了，舞台已经架起，就等着徐文柱去表演。这周徐文柱要在光化门广场宣布参选，林玉善希望他能够在恰当的时候示弱，赢得民众的支持。为此，林玉善还特意找经验丰富的文胆给徐文柱撰写了演说稿，让他勤加练习。这天，黄万基打电话给林玉善，告诉他美方有可疑行动，徐文柱可能会有危险。镜头给到白珊瑚返回韩国后，他发现铺天盖地都是徐文柱将参加选举的消息。很快，白珊瑚联系了瓦尔基里集团，同意接下任务。再说蔡庆兴，他打电话给徐文柱，表示自己会不计代价地阻止这场战争。如果徐文柱阻碍他，那他就会对付徐文柱。徐文柱直言，蔡庆兴根本无法阻止战争，因为任何外交手段若不是以真相为根据，就注定会失败。蔡庆兴警告徐文柱最好小心点，演讲的日子很快到了。徐文柱信心百倍地出发，电视台和媒体全程直播。白珊瑚在暗中观察周围情况，突然他接到了组织发来的信息，和比利·葛瑞一起来的韩国籍男子名叫玄达斯汀，是炸弹技术人员，毕业于加州科大。此时的徐文柱正要乘车前往首尔，白珊瑚找到苍喜，请求和徐文柱通话。他告诉苍喜，徐文柱不能上那班火车。苍喜认出了白珊瑚，立即打电话联系徐文柱。白珊瑚告诉徐文柱，必须坐着别站起来，因为座位底下都炸弹，怕徐文柱不信。他叫徐文柱试着找一下刚才修理座椅的工作人员，得到的回复是，那个人并非员工，只有在列车停驶时才会修理座椅。白珊瑚问清接下来的站点，表示将会去光明站等徐文柱。挂断电话，他立即出发。苍喜联系制作人停止直播。另一边，美智已经打电话报警，可警方并不相信车上有炸弹，所以到达光明站以后，警察到了，但拆弹小组要10分钟后才能赶到。白珊瑚用刀划开座椅，发现了炸弹，警察立即开始疏散车上乘客。炸弹还有6分钟爆炸，等拆弹小组肯定来不及了。白珊瑚安慰徐文柱要冷静。白珊瑚告诉徐文柱，还有人在等他。徐文柱却说，自从失去孩子后，就再也没人等他了。白珊瑚握紧徐文柱的手，让他按照自己说的做。他先将徐文柱一条腿放在自己腿上，然后身体往里挪动，再将徐文柱整个人抱起，放在旁边的座位上。他叫徐文柱下车去等，自己很快就会出去。徐文柱下车后，白珊瑚看了看时间，在炸弹爆炸的一瞬间，爆炸声响起，徐文柱心提到了嗓子眼，直到看见白珊瑚挣扎着站起来，才松了一口气。白珊瑚脖子和腿都受了伤，但没大碍。虽然发生了意外，但徐文柱决定继续接下来的行程。林玉善看到徐文柱前来，有些担心，他已经知道了徐文柱刚才的遭遇。徐文柱表示没事，然后信心满满地走上台。此时的白珊瑚不顾身上有伤，在暗处默默观察着，一旦现场有任何异动，他都会第一时间出手。徐文柱并没有按照演说稿演讲，而是自由发挥。徐文柱说，不管遇到任何阻碍，他都会朝着希望努力，一刻也不会停下脚步。民众们热情欢呼，现场掌声雷鸣。黄万基激动地对林玉善说，巨星诞生了。晚上，徐文柱来到教堂，果然在这里遇见了白珊瑚。他问白珊瑚的伤要不要紧，得知无大碍后，问出心里的疑惑。白珊瑚表示，听闻徐文柱接替张俊义竞选总统后，他就猜测出徐文柱一定会有危险。白珊瑚认为徐文柱还会遇到危险，而那些保镖恐怕没有能力保护他。白珊瑚希望徐文柱能雇佣他。徐文柱不明白白珊瑚为何要这样做。白珊瑚说，他和徐文柱的目标一致，都想阻止战争爆发。听闻徐文柱要雇佣白珊瑚，美智举双手赞成。保镖苍喜却强烈反对，他认为白珊瑚很有可能是北韩的间谍，接近徐文柱别有用心。可徐文柱坚决雇佣白珊瑚，在他看来，只有这样才能知道白珊瑚的目的。除了苍喜，还有一个人也不赞成徐文柱雇佣白珊瑚，那就是林玉善。他提醒徐文柱，白珊瑚是那种容易让女人心动的男人，更何况还救了徐文柱2次。徐文柱表示，白珊瑚救了自己2次肯定有原因，他想知道背后真相是什么。为了查清张俊义的死，他愿意冒任何风险。这天，任老师告诉徐文柱，火车炸弹案就是美国干的。徐文柱现在的处境很危险。徐文柱考虑再三，在外面找了房子，然后搬了过去。
白珊瑚非常谨慎，进房间之前，他先到里面检查了一圈，确认没有问题才叫徐文柱进入。不仅如此，他要求徐文柱不能开窗户，因为狙击手很有可能在暗处瞄准。至于玻璃上，他早已经贴上防弹膜了。徐文柱认为白珊瑚有些小题大做，毕竟这里是韩国，不像美国那样枪支泛滥。白珊瑚告诉徐文柱，暗杀本来就不是合法的事。美智看两个人要吵起来，立即出面解围，表示想睡里面的房间。白珊瑚立即阻止。 여긴 제 방입니다. 苍喜听后告诉白珊瑚，他可以睡走廊对面的房间。可白珊瑚说，从走廊到徐文柱的房间有2道门，穿过至少需要2分钟，而这2分钟内足以开6枪。而他当初之所以同意徐文柱租这栋房子，就是因为可以和徐文柱睡里外间。可苍喜坚决不同意。徐文柱给出了解决办法。 내가 그냥 여기서 자면 되는 거 아니에요? 두 사람이 밖에 큰 침대에서 같이 자고. 房间分配完不久，林玉善来访，他看到白珊瑚竟然亲自做菜，有些不解。苍喜解释说，白珊瑚不放心别人做饭，食材都是从他认识的寺庙里拿过来的。林玉善叫苍喜盯着徐文柱和白珊瑚，他告诉苍喜家里已经被情报院监听，希望苍喜帮忙找出监听器在哪里。林玉善認為，國家情報院不會無緣無故懷疑張俊義是間諜，必須查出背後原因。 두 사람이 자기밖에 없어. 지금 상황에선 문주도 믿으면 안 돼. 林玉善以为这里没有监听器，肯定没人知道他和苍喜的对话。殊不知白珊瑚一字不漏地听了去。安保问题安排妥当后，徐文柱开始继续造势演讲。他在台上慷慨激昂，白珊瑚在台下四处观察。他注意到2楼后排有个男人很可疑，立即通知苍喜过去看看。可苍喜说2楼已经检查过了，没有问题。白珊瑚顾好自己指定的区域就行了。见苍喜不配合，白珊瑚只好联系瓦尔基里的人。 What am I looking for? I've given you all the intel we have. Now stay off comm. This frequency isn't secure. 白珊瑚无奈关了对讲电话。这时演讲已经完毕，他立即护送徐文柱离开。可坐到车上，他就感觉到了不对。刚才那个可疑的男子正在路边张望，那纹身是库尔喀人的符号，他们是世界上最勇猛、最残忍的士兵。就在这时，后面一辆重型卡车跟了上来。他告诉司机掉头，可司机说这个车道不能掉头。话音还没落，后面的卡车撞了上来。 眼看着就要撞上前面的瓦斯车，白珊瑚一把抓住方向盘，将车驶向右边。与此同时，可疑男人按下遥控器，瓦斯车轰的一声爆炸了，将车停在路边后，白珊瑚保护着徐文柱离开。此时的街上乱成一团，数辆车翻倒，爆炸声不断响起。白珊瑚带着徐文柱来到火车站，2个人关闭了手机，然后顺着铁轨逃离。回到住处后，苍喜责怪白珊瑚，即使担心被追踪，也应该打电话告知他，再关机。可白珊瑚表示，他根本不信任苍喜。 演讲现场，他明明就告诉过苍喜那个男人很可疑，可苍喜竟然置若罔闻。而爆炸时，那个男人就在附近。美智立即出面证明，表示多亏了白珊瑚，否则今天他们都得丧命。白珊瑚提出以后由他来开车。说完回了房间，他打电话给瓦尔基里的伊森，质问对方客户到底是谁。当初他接任务时，曾经答应客户会接受监听和追踪，可今天唯一知道他们预定路径的人就是客户和伊森。 Tell your client they can take the money back. I'm done. 挂断电话，白珊瑚摔了监听器。另一边，苍喜怀疑白珊瑚与爆炸案有关。国家情报院查到，火车炸弹案与一个叫冷雨的美国国防承包商有关。美国国防部长伊格顿曾担任冷雨的顾问，而公司执行长是瓦尔基里执行长的表亲。苍喜认为白珊瑚不是在帮徐文柱躲过意外，而是害他身陷险境。否则为何每次都恰巧在场？ 집도요. 갑자기 너무 완벽한 집을 구한 게 의심스럽거든요. 苍喜说，他已经查到这间房子登记在 KC2 公司名下，但该公司是空壳公司。徐文柱听后表示，多注意白珊瑚。这天晚上，徐文柱再次梦到了张俊义被杀时的情景。从噩梦中醒来，他推开了窗子。白珊瑚听到动静后走了出来，知道徐文柱心情不好，提议陪他去跑步。2个人一口气跑到河边。徐文柱问起了房子的事，白珊瑚表示那是地下墓穴的房子，是最佳的安全地点。对方听闻徐文柱需要，就马上空了出来。 궁금한 게 있어요. 만약 오늘 나한테 총알이 날아왔다면 그 총알. 白珊瑚回答说，那是受过保镖训练的人都会做的事。 그럼 난 이 목걸이 필요 없네요. 산호 씨가 날 지켜줄 테니. 徐文柱之所以将项链还给白珊瑚，是因为他在里面放了监听器。因为眼前这个男人不管救他多少次，他都没有办法相信对方。再说苍喜，这天他来到林玉善家，在卧室、书房和走廊拆除了一堆监听器，而监听的文档都放在张俊长的电脑里。林玉善做梦也没想到，竟然是小儿子坑害大儿子。话锋一转，他告诉苍喜，张俊义死前将财产都留给了徐文柱。 어쩔 땐 내가 그 아이 핸드폰이라도 열어보고 싶다니까. 부모님을 감시해달라는 말씀이십니까? 林玉善拿出一只手表戴在苍喜的手腕上，承诺只要苍喜做得好，就会给他更多机会。而就在这天早上，
徐文柱接到苍喜的电话，张俊义的手机找到了。原来张俊义用苍喜的名字办了一张手机卡，而这部手机就藏在车里。苍喜利用算法程式很快破解了手机密码，可看完里面的内容，他愣住了，随后拿着手机离开。镜头给到美智，他正想开车去找苍喜，却在路上看到了苍喜的车，拨打电话无人接听，他立即开车跟了上去，结果看到美智立即将苍喜送往医院，徐文柱和白珊瑚也赶了过来。徐文柱听后呆若木鸡，随后他打开张俊义留下的手机，发现已经格式化了。就在这时，徐文柱收到了一条信息，发信息的人告诉徐文柱，他明天搬走，徐文柱最好今天去。看到对方发过来的十字架项链，徐文柱决定前去一探究竟。结果到了这座房子里，徐文柱看到了一张照片。突然后面传来声响，徐文柱转回头，看到一个女人和一个男孩。收到消息之后，徐文柱立刻赶到了情妇所发来的位置。在进门之前，白珊瑚拦住了他，表示他一定要进去，就由自己来开这扇门。门内的一切都让徐文柱无比惊愕，这里生活着一对母子，到处都是他们和徐文柱丈夫的合照。这个小孩已经9岁了，说明丈夫至少10年前就背叛了她。这个女人自称江汉南，她对徐文柱充满嫉妒，不断的挑衅他。她的嫉妒源于所有人都知道徐文柱的存在，大众为了她挡在丈夫面前的凄美一幕而充满同情，可没有人知道她才是真正被徐文柱丈夫所钟爱的女人。当时她也在现场，却只能惊慌失措地抱住自己同样在现场的儿子。现在她要向徐文柱提告，利用 DNA 证明毁掉他的形象，破坏他完美的遗孀人设，甚至她还表示她的这些举动，徐文柱的婆家是心知肚明，并且对她十分支持。徐文柱的婆婆还主动邀请她搬到徐文柱生前和丈夫一起居住的大宅中。 장준익의 숨겨진 아들이 잃어버린 것들을 되찾으려 한다고. 这个女人实在是恬不知耻。 끔찍한 결혼 생활에서 꺼내주고 싶었어. 준익 씨야말로 돌덩어리를 껴. 徐文柱忍无可忍，他本想退一步让这个女人离开韩国就放过她，没想到这个女人却蹬鼻子上脸，他只好警告对方。 살면서 그렇게 끔찍한 일을 겪어도 그게 한 번으로 끝나란 법은 없으니까. 虽然他不想跟弱者扯头花，但是有必要的话，他绝对不会退缩。回到家里，他简直气炸了，拿着合同冲到了婆婆的面前，质问她是不是早就知道一切。丈夫在她心中的形象彻底崩塌了，她没了继续要为丈夫讨回公道的决心，甚至想要撕毁和婆婆的合约。但婆婆却劝她忍一时风平浪静，不如借着小三告她这个机会，在国民面前塑造出可怜的形象，争取更多同情分。这时婆婆的婆婆冲了进来。 우리 강아지 봤다며? 얼마나 예쁜지도 봤어? 如果有人让你退一步，那他肯定是想要得寸进尺。徐文柱也不跟他们客气，马上给自己的律师打去电话。 우리 지난번에 전 재산 기부 목록 만든 거 있잖아. 그거 당장 집행해줘. 可是走出家门，他却觉得无比悲伤。这种时候，他忍不住向白珊瑚索要配枪，他也想要试着开枪宣泄心中的愤怒。白珊瑚便默默陪在他身边，教他怎么用枪。一枪扣下，白珊瑚不由得鼓励他。 잘하셨어요. 시작이 좋네요. 没有时间给徐文柱去悲伤，他得知一个噩耗：他的恩师去大学做反战演讲的时候，被几个激进的支持战争的学生套了麻袋，打得鼻青脸肿，进了医院。他立刻赶到医院探望恩师。老教授颤颤巍巍地将一张纸塞到他的手中，这个纸上记载着3个关键的战争信号。老教授的分析来源于得知消息，韩国总统和美方进行会面，美方逼迫韩国总统进行选择，是将朝鲜让给中国，还是在任期内打赢统一朝鲜半岛的战争。而韩国总统出访中国时被中国的官员冷落，与此同时，朝鲜的官员到访却得到了中国的隆重接待。这意味着什么？不言而喻，中国和美国想用朝鲜和韩国打代理人战争，韩国在两边之中只能选一边站。韩国总统很有可能已经选择了美国。在这个前提下，有一种专门用来摧毁朝鲜地下基地的钻地弹，这种导弹的使用完全是针对朝鲜，正常来说不会被动用。可是如今教授得到消息，这种导弹正在冲绳被囤积，完成了作战部署。第二个明显信号是美国的战略核潜艇密切根号被俄罗斯的侦察卫星侦测到离开日本的海港。最后一个明确信号就是美国撤侨。另外，教授特别嘱咐徐文柱，一旦美国军事广播平台播放《祝你圣诞快乐》这首歌，就代表着12小时内就会开始轰炸，战争打响。现在那首歌还没有被播放，但是也快了。 힘이 없어. 너 막혔다. 문제야. 这些话刚说完，便有特勤人员冲到医院要逮捕教授。白珊瑚直接击倒了这些特勤人员，教授却站了出来，表示自己愿意跟他们走。他知道自己现在位卑言轻，什么都做不了，能够做的只有将这件事托付给徐文柱。这时，徐文柱的秘书也通过徐文柱丈夫秘密手机简讯的短信报告里，一些奇怪的代码发现了他有一个秘密邮箱。他们登录这个邮箱之后，从中发现了徐文柱的丈夫和美国国务卿往来的邮件，邮件里有事情的所有始末。一开始有3位朝鲜船员向美国投诚，并告诉美国
他们知道朝鲜有1万吨级的核潜艇，这个消息让美国大为震怒。可蹊跷的是，这3名朝鲜士兵在做完供述之后，一名士兵发狂，竟然开枪打死了其他2个人，自己也服毒自尽。国务卿觉得事有蹊跷，一再反对，要求仔细调查，但是上级根本不听他说话，他便自己着手进行调查，试图找出朝鲜建造和前提购买材料的记录，可根本没有这些记录。查来查去，只有一个神秘的史蒂芬杨在购买这些装备，而这个人是美国的军火游说人员。这个史蒂芬杨还一直在宣称朝鲜有建造核潜艇的能力。国务卿调取了这个史蒂芬杨的护照，发现他的护照上没有照片，这代表着他可能是某一方的情报人员。出入境记录则显示他10年前去了韩国，没有回来过。徐文柱的丈夫在生前给国务卿发消息说，自己可能知道史蒂芬杨是谁了，但是很快他就遭遇了袭击，非要有可能是被发现身份的史蒂芬杨灭口。徐文柱马上发动了集会，在集会上向自己的所有支持者展示了自己手中的证据。24小时之内，美国很有可能对朝鲜展开攻击，掀起韩国与朝鲜的战争。总统现在已经躲进了防空洞，但是此时特勤人员赶到现场，宣布集会非法。高处已经有狙击手瞄准了徐文柱，徐文柱还是顶着压力现场连线了国务卿。国务卿表示，这艘潜艇很有可能根本不存在，他手里还有一段朝鲜士兵生前留下来的影像。这个视频里，士兵承认自己从来没有亲眼看过那艘核潜艇，只是听过传闻。通过他的集会直播，全国甚至全世界都得知了这个消息。美国仅仅因为一个假消息便要发动战争，美国内也产生了巨大舆论，执政党面对巨大压力，左右为难。可时任美国国防部长的官员却坚持要打。而这边在徐文柱说完所有话之后，总统下令行动，高处的狙击手开始瞄准徐文柱。幸好白珊瑚开着车直接冲到了台下，利用大卡车卡住视野，带着徐文柱一路逃上船。枪手还是瞄准了徐文柱，尽管白珊瑚将徐文柱护在怀中，徐文柱依旧被子弹擦伤了手臂。事后白珊瑚将徐文柱带到了一处安全的地点，为他仔细处理伤口。事实上，在刚才的过程里，白珊瑚也受了轻伤。2个人躲在一处山间的小木屋里，希望只要能够将真相传播出去，就能够阻止这场战争。他们做完了所有能做的，接下来只能等待结果。徐文柱在这个过程里忍不住又开始再次学习射击，他学得很快。一起吃完晚饭之后，徐文柱难得提起了自己流产的孩子，那是一个儿子，总是踢他的肚子，应该会喜欢足球。所以当他走进那间房子，看见那个小男孩，便心头一动，因为那个男孩跟他所设想的儿子一样喜欢足球。江汉南想要夺走他的一切，可他不知道他所拥有的一切正是徐文柱最想要的。这些年来，他从没有释怀那个流产的孩子。他询问白珊瑚，如果发生战争，他想要怎么做。2个人之间的目光流转不由得被互相吸引，越靠越近，亲在了一起。徐文柱依偎在白珊瑚的肩头，却在这时听见了广播里传来的那首代表着12小时内会发生轰炸的圣诞快乐。相对战争或者其他事，白珊瑚更在乎的是徐文柱。白珊瑚告诉徐文柱，他没有国家也没有家庭，父母和奶奶希望他永远都不要回去。可徐文柱说，每个人都有祖国，就像每个孩子都有母亲。白珊瑚听后立即明白，这就是徐文柱拼尽全力想阻止战争的原因。画面一转，北韩的潜舰亮相后，美国才知道离自己预期的不一样。很显然，这并不是核潜艇。事情发展至此，美国应该偃旗息鼓。可总统豪瑟认为，潜舰是否具有功能性不重要，重要的是有开战的理由。这天，蔡庆兴接到了豪瑟的电话。蔡庆兴承诺，以后徐文柱不会再惹麻烦了。转过头，蔡庆兴向全国人民宣布，战争警报解除。徐文柱看着新闻，心中仍无比担忧，因为他知道危机还没有结束。由于北韩公开潜舰后，证实了安德森的说法，民众一致认为是徐文柱阻止了这场战争，他的支持率飙升。想到如今舆论对自己十分不利，蔡庆兴问刘云鹤该怎么办。刘云鹤认为，所有战争都是从舆论之争开始的，要赢得对北韩的战争，首先要克服的障碍就是徐文柱。刘云鹤点点头，表示以后会好好解释。镜头给到徐文柱，苍喜醒过来了，与他进行了视频通话。苍喜告诉徐文柱，他在解锁张俊义的手机时，以为能看到机密的电子邮件，结果却发现了几条未读的讯息。视频接下来的内容让徐文柱彻底震惊，因为勋章获得者竟然是张俊义。苍喜说，他想知道是谁发过来的讯息，就在手机上联系了对方，表达了想见面的想法。
对方回复苍喜在西大门区的孝陵洞见面，结果苍喜行至晨光隧道时发生了车祸。 우리 그날 효림동에 있는 강한나 씨 집에 갔었죠. 白珊瑚说，他怀疑江汉南就是史代拉扬。那天，江汉南的儿子告诉白珊瑚，妈妈带他去过很多地方。 白珊瑚看过那些地方，有瑞典马尔默、波兰托维策、瑞士洛桑，都十分可疑。徐文柱认为，如果江汉南是间谍，那么很有可能是他杀了张俊义。白珊瑚问苍喜有没有对方的电话号码，苍喜回答说有，随后说了一串数字。徐文柱和白珊瑚听后愣住了，因为他们之前曾在金永俊和梁英普神父那里看到的就是这个号码。苍喜接着说，他在张俊义的手机里还发现一张带着这个号码的名片。 镜头给到江汉南，他正在跟林玉善聊天。 정말 존경해요, 어머니. 닉씨. 친아들도 아닌데 그렇게 정성 들여 키우. 林玉善诧异地看着江汉南，江汉南说是奶奶告诉他的。再说徐文柱得知江汉南可能就是史代拉扬后，他一直在想张俊义死前要告诉他的事是什么。白珊瑚认为徐文柱不该再被拉进漩涡，正确的选择是离开。就在这时，美智打电话告诉徐文柱， 나오세요. 거기 도청당하고 있어요. 与此同时，新闻上大肆报道，徐文柱从丈夫死后就开始和白珊瑚幽会同居。为了证实报道真实无误，节目还曝光了徐文柱和白珊瑚的谈话录音。徐文柱知道，就凭这一句话，对他就是毁灭性的打击。白珊瑚立即开始在房间里查找监听器。徐文柱阻止了白珊瑚，他说他不后悔昨天的事，如果这个国家不要他，他可以离开。另一边，林玉善也看了新闻，他叫助理收集媒体对徐文柱新闻的反应，每3个小时报告一次。白珊瑚本来是想带徐文柱前往蒙古的，可天气预报说今晚有暴风雨，想到被监听，他总感觉心里不安，决定去找伊森问清楚。临行前，他递给徐文柱一把手枪，告诉徐文柱必要的时候开枪保护自己。此时的白珊瑚怎么也没想到，等待他的是陷阱。找到伊森后，白珊瑚质问对方到底放了几个监听器。伊森试图攻击白珊瑚，结果被反制。白珊瑚问伊森怎么知道自己要去蒙古的。就在这时，刘云鹤带人冲了进来，要以间谍罪逮捕他。 刘云鹤说，透过瓦尔基里给白珊瑚付钱的银行，专门负责北韩武器交易，所有款项都由总统金汉上批准并签署。 刘云鹤说，多亏了白珊瑚，徐文柱如今才能身败名裂。白珊瑚试图反抗，刘云鹤拿出了一个手绢。 刘云鹤说，白珊瑚的祖母就在自己手上，想要老人家活命，白珊瑚必须听他的。刘云鹤要求白珊瑚按照原计划和徐文柱去蒙古。想到祖母在刘云鹤手中，白珊瑚只能同意。刘云鹤叫人暴揍了白珊瑚一顿，期间吊坠掉落在地。原来这枚吊坠里被徐文柱放了监听器，也就是说，刚才发生的一切，徐文柱全部听到了。 他拿着手枪出了门。另一边，白珊瑚在电梯里开始了反击。成功脱身后，白珊瑚立即返回住处，发现徐文柱不见了。他到处寻找。徐文柱听到了白珊瑚的喊声，他关掉手机，此刻只有一个念头，那就是逃离韩国，永远不要回来。 정말로 나를 구하러 온 줄 알았어요. 徐文柱感觉自己太傻了，痛哭流涕，他不知道自己该怎么办。就在这时，手机竟然自动开机了。紧随其后，对方发过来一条视频，一艘核潜艇在海里驰骋。徐文柱发信息问对方是谁，得到的回复是金雪港。11月2日晚上10点。再说白珊瑚，他再次找到伊森。 I told you, man, I didn't know. Okay. 伊森告诉白珊瑚，据他所知，客户是一个名叫史代拉扬的美国女人。白珊瑚警告伊森，要想活命就查清史代拉扬的一切。伊森知道白珊瑚的手段，点头同意。天亮后，徐文柱给美智打电话，请对方来接自己。 안 그래도 앤더슨한테 연락 닿아서 말씀드리려고 했어요. 美智为徐文柱安排了住处。苍喜检查了徐文柱收到的视频，排除了合成的可能。安德森也证实，他经过调查发现，北韩在过去5年同时建造了2艘潜艇，公布的是俄罗斯旧型的修改版，而真正的核潜艇藏在另一个海域。安德森认为，有人故意透露消息给他，因为他是国安会议上唯一的韩裔美国人，必定会尽力证明北韩没有核潜艇，以阻止战争爆发。
视频通话结束后，苍喜对安德森产生了怀疑。 앤더슨이 장 의원님을 이용해 잠수함이 파기되는 걸 막으려고 했다며. 徐文柱提出想去金雪港查一下核潜艇的事，美智强烈反对。美智认为徐文柱现在必须马上离开韩国，他会想办法安排完美的偷渡计划。可徐文柱不想背负叛国间谍的罪名，他请苍喜陪自己去金雪港。在这里，徐文柱遇见了白珊瑚。 나한테 총을 쏘고 폭탄을 터뜨린 사람보다 난 당신이 더 미웠어. 说完，徐文柱掏出手枪抵住白珊瑚，警告他以后不许跟着自己。回来的路上，苍喜问徐文柱，白珊瑚是否还会回来？ 제가 처음에 그분을 의심하긴 했지만 저 혼자 이 일하다가 대사님 위험해지실까봐 걱정이. 徐文柱表示，他现在不想因为个人感情影响重要的事。苍喜还想往下说，徐文柱表示自己不舒服，希望在路边停一下。走下车后，徐文柱从口袋里掏出一部手机，那是刚才白珊瑚放他口袋里的。这天，美智告诉徐文柱，从阿根廷来的金河西律师要见他。金河西告诉徐文柱，5年前他受张俊义委托，在巴拿马成立了4间空壳公司，并通过这些公司在阿根廷购买了房产和土地，均由他管理。得知张俊义遇刺身亡后，他很困惑，因为就在1周前，张俊义刚签署了一份房地产合约，而且很快就要支付尾款了。直到后来看到徐文柱遭遇炸弹袭击的新闻，他才想明白。金河西说，韩国媒体似乎认为暗杀和攻击事件背后一定有政治因素，但身为律师，他只看到一个原因，那就是遗产。 장준희님이 오너로 계신 파나마의 4개의 페이퍼컴 2조 원의 자산을 소유하고 있습니다. 金河西继续说道，张俊义死后，有人假装他还活着。来韩国之前，他已经查清张俊义代理人的身份，名叫史代拉扬。镜头一转，江汉南召开了记者会，他承认关于徐文柱和白珊瑚的录音是他泄露出去的。 고 장준익 의원과 또 사랑하는 사이였거든요. 장 의원을 꼭 닮은 9살 난 江汉南直指就是徐文柱和白珊瑚害死的张俊义。另一边，金河西认为只有他知道张俊义2兆元的秘密，也只有他能保住徐文柱的财产，提出要收取1%的佣金。可徐文柱认为史代拉扬杀他不一定是为了遗产，因为他与对方的儿子没有血缘关系，就算他死了，那孩子也继承不了遗产。徐文柱承诺给金河西5%的佣金。 지난 5년간 계약한 내역들, 거래 자료들 변호사님에게 보내드리세요. 画面给到白珊瑚，他找到了江汉南。伊森已经调查清楚，过去5年，史代拉扬在世界各地购买潜艇零件，与俄罗斯的高阶官员联络，透过瓦尔基里雇佣白珊瑚监视徐文柱。而江汉南原名全书香，是北韩驻俄罗斯大使的女儿。16岁时和家人投诚美国，曾以多个身份在世界各地工作。很多人以为他是史代拉扬，可真正的史代拉扬另有其人。江汉南听后立即拿出毒药，想自杀，白珊瑚阻止了他。 내가 지켜줄 수도 있어. 这天，美智告诉徐文柱，任老师被释放了，曾打电话过来问徐文柱的状况。徐文柱突然想明白了一些事，他去见了任老师。徐文柱表示，今天他就要偷渡去国外了，问任老师要不要一起走。任老师婉言拒绝。 그러지 말고 같이 가시죠, 선생님. 어차피 친척이 하나는 아르헨티나 농장에 가신다고 했잖아요. 随后，徐文柱将任老师的手反绑上，逼着对方上了车，来到海边。任老师还假装不知道发生了什么。徐文柱揭穿了他安德森写给张俊义的信，任老师是第一个看到的，而且他知道梁颖普的底细，还能获得情报院所有机密信息，也是徐文柱唯一诉苦的对象。 명함 한 장을 찍어도 그렇게 종이를 고르는 사람. 徐文柱说完，掏出手机，按照名片上的号码拨了过去。果然，任老师的手机响了。事情发展至此，任老师也不装了，他承认自己是卧底的国家情报院秘书，负责追捕间谍工作。任老师告诉徐文柱，他能成功污蔑张俊义是间谍，是因为徐文柱的父亲徐炯植。徐炯植当年在德国因为矿工间谍案被捕，后来死在了监狱里。任老师就是利用这一点栽赃的张俊义。至于徐文柱，只要他今晚偷渡，会被国家情报院逮捕。到了明天，全国都会讨论说是间谍的女儿回来复仇，想要推翻韩国政府。徐文柱没想到，国家情报院竟然陷害人民是间谍，实在卑鄙下作。任老师瞅准机会，站起身要夺徐文柱手中的枪。关键时刻，白珊瑚赶到。 당신 뒤에 있는 사람한테 말해. 서문주는 오늘 밤 금사랑이 다시 않는다. 任老师无奈，给背后首脑打了电话。晚上，徐文柱来到莫拉港，看到林玉善带人走了进来。 한나는 잘 훈련된 명사수야. 손가락을 움직이려고 하는 순간 한나는 네 머리통에 총알. 林玉善不知道的是，此时苍喜和美智正在监视这里的画面。徐文柱质问林玉善：“是他杀了张俊义吗？”林玉善矢口否认，他说张俊义死是因为徐文柱。说完让江汉南开枪，可江汉南却将枪口对准了林玉善，因为林玉善就是真正的史代拉扬，也是打造那艘核潜艇的人。这件事张俊义生前就知道了。江汉南一直都在等着为张俊义报仇，可还没等他开枪，刘云鹤就带人闯了进来。慌乱中，白珊瑚扔下了烟雾弹，拉着徐文柱逃跑，结果中了一枪。两个人来到窗户边，下面海水汹涌，白珊瑚抱着徐文柱跳了下去。
就在徐文柱感觉自己精疲力尽时，白珊瑚将他拉出水面，吻了上来。